因为起于诸阴之交，其脉发于足少阴柱宾穴，为阴为之，在内踝上五寸肉分中，上循骨内连，上行入小腹，会足太阴、厥阴、少阴、阳明与腹射，在腹节下三寸，去腹中行四寸半，上会足太阴于大横。腹哀，大横在腹哀下三寸五分，腹哀在日月下一寸五分，并去腹中行四寸半，循胁肋会足厥阴于七门。指乳下一寸半，上胸隔胁腋，与任脉会于天突、连泉，上至顶前而中。天突在睫喉下四寸半腕腕中，连泉在睫喉上二寸中央室。穴，凡一十四穴。